2024周深 2.29 赫兹巡回演唱会南京站获得行政许可后，深圳站也被披露已经取得许可。至此，周深2024巡回演唱会变相官宣的城市已经有深圳、上海、南京、沈阳。参赛时间距离上海每奔5月18、19两日，演唱会也只有一个多月了。而演唱会一般至少提前一个月官宣开票，这几天应该官宣了。巡回演唱会总不能像限定专辑那样极限赶时间吧。4月20日晚，周深又开始大量回复生命的评论。回复中他说，专辑是很尽力在做的，说生命也是这首歌这张专辑的一部分。周深感谢所有制作团队的老师，感谢大家的用心，更感谢歌迷朋友能读取到这份用心，让感动放得这么大，感觉歌迷们能听得到，也能明白自己在表达什么，特别的神奇。更是发了一篇长长的微博，感谢所有的团队老师，感谢生命，并说后面还有很多首歌，希望顺顺利利的作为。生命也好，路人也好，你永远都会被周深的真诚所感动，被他的歌声所震撼，被他的笑容所感染，所以就让专辑和演唱会来得更猛烈些吧。那你觉得你去年年底焦虑吗？焦虑倒是还好，就觉得啊，自己立下的 flag 最后还是倒了，所以要说他焦虑可能会有一点吧，就觉得啊，怎么还是倒了。但后面想的是，还是不想把这件事情去为了去做一个什么样的所谓的交代，去把它没有在没准备好的情况下去公布出来也好，或者是释放出来也好，我觉得还是以内容和自己最想表达那个样子。周深曾回应过为什么参加非音综的节目，他说在音乐中他被团队保护得太好，所以他希望在这样的节目中自由地做自己。当然我们在综艺中会看到，刚开始周深并不是放得很开，虽然他依然聪明幽默有梗，不会让人的话掉在地上，但依然眼见刚开始的那种不自然。随着时间推移，大家熟悉后明显看到更加自然的他。那么与音乐一样的，也是在一次采访中他说，很多时候他还没有开始大唱，对方已经满意了，所以总觉得不是很过瘾。因此在熟人的环境中他可以肆意发挥，用常石磊的话说就是个音乐疯子。如果并不是非常熟悉了解的制作人，以他的那种涵养一定会在某种程度上无法完全放开去尝试。那么虽然说专辑总是会有遗憾的，那么谁都不想遗憾有点多，所以这一次我们看到的是熟人局，优秀的熟人局。也正因为这样的熟人，他完全可以做自己。我们也看到徐威这个名字，如果去看周深的歌曲，这个名字出现频率应该是占据歌曲50%甚至以上了。而钱雷和周天彻就不用说了，是跟周深一起成长起来如兄弟一般的优秀的音乐人。这些人聚在一起不仅仅是一加一大于二，而是在音乐理念相同或者理解一致前提下发生巨变。世界上最厉害的永远是团队，而不是一个个个体。如果有一个团队，每个人都愿意陪你疯到底，那就是可以看到态度绝对、诚意拉满的神专。周深新歌《蜃楼》已经拉开这个神专的面纱，团队的一部分人已然在我们面前。这一次是奥特·艾文尔和周深的十年之约，这一次是一颗在外太空爆裂开的裂缝而已。看到有人说这是黑暗森林的二向箔，有点意思。做大事不小，那如果我们想象一下，接下来的一分钟就是二专马上就要发布的那一刻，你觉得你此时此刻会在想什么？立马去看评论区。哇、哦、好可怕。但这种时候我应该第一时间应该就是把自己编辑好的文案准备按发送按钮吧，我也没有其他事情可以做，我得自己先发到自己的沟通的平台上去。怎么办呢？就是，对，还蛮紧张的。那你觉得，你猜想一下，你的歌迷朋友们，你的生迷，他们会在想什么呢？我看到就是我们发了那个专辑的那个官宣海报之后，看到所有我的生迷们，他们都
感觉像是他们发传奇一样，我自己就觉得又被他们吓到，然后又觉得感动。说实话，心里一定也会有一些小小的叫什么，应该是叫会有一点点愧疚感，愧疚会觉得啊，自己就是我做的这个事情，但是他们放在这个事情上的用心程度，都可以说是跟我们是一样的一个用心程度去对待这个事情，所以就会觉得自己，哎，很感动，很感动，就那个滋味其实特别复杂，就觉得啊，他们怎么那么好，就会自己心里会一直去，有这句话就一直飘出来，就觉得哇，他们真的是太好了，所以希望，哎呀，不知道哎，对他们就没有办法去预设每个听众听到这张专辑或者听到每首歌是什么样的。就是总之用心程度我们绝对是拉满的，然后其他的就交给大家吧。造的天分是否